记者陈云桃园报道。有82年历史的市町历史建筑桃园车站旧仓库群，陶氏府取得台铁代管同意后，将其整修活化为桃园轨道愿景馆，展示桃园铁路地下化和捷运系统发展愿景。即日起是营运四周，馆外广场还展示国内第一具开放式曾开挖机场捷运的实体前盾机，馆内还规划多媒体互动游戏，透过丰富多元的活动认识轨道发展。桃园轨道愿景馆占地1735平方公尺，介绍桃园早期的轻便铁道、台铁路线系统等历史展示，更保留日治时代的桃园一原型，复刻台湾建筑史上极具代表性的河阳折中式建筑实体木造模型。一楼设置历史区、技术区、愿景区和多媒体互动区，二楼设置交通图书室，能近距离观赏屋顶的横甲，让大家透过丰富多元的展示认识桃园过往今来的轨道发展史。为了贴近市民，馆内设有轨道完成式互动式展区，积木城市透过不同形状的积木摆放，创造出车站、城市及捷运路网，一边玩一边认识桃园三星六线，车长体验超真实的模拟驾驶，能够操控列车加速减速，还会遇到强风、大雨、地震三种关卡。轨道剧院一群人动一动，共同打造铁道、车站以及列车，体验轨道建设过程。馆内另设有桃园号小火车开放乘坐，能饱览馆内图文并茂的轨道愿景介绍。桃园市捷运工程局长陈文德表示，市营运期间每天上午10点开放到下午3点，且有游馆集章活动，完成任务就能兑换纪念品，欢迎民众前往参观。桃园市长郑文灿、交通部铁道局长胡湘林等人今天都到场参与开幕。郑文灿说，桃园在中央前瞻基础建设计划争取到2345亿元，其中轨道经费1300多亿元，已纳入计划的有绿线捷运、机场捷运延伸段和铁路地下化等工程。机捷 A23 站9月21日将开工，绿捷土建工程10月将陆续动工，2025年陆续通车。胡湘林表示，行政院今年已合并捷运棕线的可行性报告，预计明年完成综合规划，铁路地下化的可行性研究于去106年获行政院核定，目前正在进行综合规划。三莺线、八德延伸线及绿线中里延伸线目前进行可行性报告审议中，铁道局会尽力协助推动桃园轨道建设。他也说，桃园除了桃园轨道愿景馆，还有高铁站旁的高铁愿景馆，相信将成为轨道迷朝圣的城市。